探索未知，领略奇闻。欢迎收看本期的小鱼爱探索。大自然鬼斧神工，世界上存在着很多壮观的现象。云是大气中的水蒸气遇冷液化而形成的小冰晶混合物，它们变幻莫测，美轮美奂。本期节目给大家介绍4种十分奇特的云。雨帆云，雨帆云的顶部很蓬松，外形看起来好像是下垂的触手。雨帆云是由雨滴在下落过程中不断蒸发、消失，从而在云底形成的丝理状悬垂物。雨帆云的形成需要恰到好处的环境条件。如果形成雨帆云的天气恰好有风，风会将雨帆云吹成弯曲状；如果没有风，雨帆云就会呈现出垂直下落的形态。雨帆云在蒸发的时候会产生一些低温气团，如果飞机在飞行的时候遇到了这些气团，可能会出现危险。夹状云，夹状云又名为飞碟云，它们经常以透镜形状出现在有湿润空气经过的山脉上空。体积较小的夹状云酷似飞碟，经常被误认为是不明飞行物。根据云层出现的高度不同，夹状云可以分为3个种类，分别是夹状层积云、夹状高积云、夹状卷积云。夹状云是一种十分罕见的云，它们一般只出现在2400英尺高的山脉上，需要特定地理条件，还需要环境条件。夹状云一般会形成2层，甚至更多层。极地平流层云，极地平流层云是一种十分壮观的自然现象，一般出现在2极地区的冬季。极地平流层云是一种完全由冰粒子组成的云，每当到了冬季，南极平流层上空会被强大的极地漩涡控制，南极大气没办法和中低纬度地区进行大气交换，导致南极上空温度只有零下80度，进而形成了极地平流层云。极地平流层云也是导致南极臭氧层空洞的原因之一。北极地区的极地平流层云持续时间相对较短。强云，强云又名为云墙、云滴，它是一种压迫感十足的云，它们会覆盖相当一大部分天空。从远处观看，强云具有明显的界限。强云是热带风暴和台风水平结构的组成部分，由大量湿润空气强烈上升而形成的积雨云构成。强云经常环绕着台风眼，它会带来能够造成灾害的狂风暴雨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期我们会带来更加有意思的视频。